好，另一个焦点来看到，现在是为了要避免蔡英文总统呢，他在最后的任期跛脚。那么民进党现在是以力保现有的执政三都，也就是桃园、高雄跟台南，就是明年大选的首要目标。而且其中又是以桃园的选情最激烈。那么虽然先前是传出了卫福部长陈时中有望空降，但是最近因为这些喝酒的影片事件，可能会导致陈时中提前出局。最近再传出的是党内开始要征询桃园市立委黄世杰等人来参选市长的意愿。好，那么接着我们持续来看到的部分呢，就是啊，台中的中二选区现在真的是隔空交火了。来看到目前呢，民进党这边派出的就是林静怡嘛。林静怡他说什么呢？他说他要来问严宽恒嘛。他说呢，因为他要提问的包含了核四啊，还有反莱猪这样公投，那么严宽恒本人的立场是什么呢？但是他说了，严宽恒都没有任何的回应，所以希望是可以跟他好好的一起来讨论。他还问了嘛，说啊，严宽恒你在美国留学的时候你是怎么吃猪肉的？又是怎么挑的呢？所以他提出了这样子的疑问。好，另外我们来看到昨天早上的部分呢，其实民进党这边是由竞选总部的主委林佳龙还有律师陪同之下，就宣布他们成立的是反贿选反澳部小组哦。那么林静就表示了，贿选呢也是资源的不对称，对于在地方上呢脚踏实地打拼的乡亲是很不公平的，所以他们成立了这两个小组。那么国民党的部分，我们就持续来看到严宽恒喽。好，严宽恒他说啊，其实半年前的时候，蔡总统还到了镇南宫跟他的父亲来嘘寒问暖呢，但是现在选举到了，他们全党呢就是照三餐的打，而且是抹黑泼粪。另外呢，其实他就说了嘛，所以他才会找他的发言人，希望能够赶快的洗白一些。那么面对现在执政党大军的压境哦，他说呢，其实他最大的靠山就是什么呢？就是当地的乡亲朋友们。好，另外就是他的父亲啊，严清标日前就是遭到爆料说，因为他欠债嘛，千万多笔的土地遭到拍卖，结果正好全部都是被他的儿子严宽恒一一的买回来了。所以外界就说啊，这个是理财循环术。那么民进党当然呢，他们就是痛批严家就是有逃税这样子的一个疑虑哦。好，对此呢，财政部长苏建荣他就表示了，如果是父子等二等亲之间呢，他们这样子财产之间的买卖，通常国税局会查的是金流有没有假买卖真赠与。那么之后后续还会再了解一些相关的资金的来源。那么国民党部分就反批民进党嘛，你现在连国家机器都要介入辅选了吗？不过啊，其实呢，我们来看到的是严家他们现在呢，其实还是说了，他们就是会好好的配合你调查嘛。但是他们希望的是，不要每次到了选举呢，都是用这样子纷纷扰扰的手段，试图要影响选举的主轴。但是来看到国税局，他们也给出了回应哦，他们说严家的案件其实已经过了追税的期限，不在依法查税的范围当中。好，另外现在呢，就是因为现在隔空交火其实蛮大的，所以我们来看到像是一些资深媒体人他们的反应又是什么呢？来看到黄伟汉的部分哦，他就说了，严家在地方呢这30年来的选民服务，地方的选民也都是愿意选他，那么补选就来了，或是愿意选林静怡，那么最后的结果其实就很清楚了。那么当然呢，郭正亮他也针对的就是资深媒体人周玉蔻，因为周玉蔻最近呢，他就是对严家呢是穷追猛打，而且炮火猛攻严宽恒的房产议题。那么郭正亮他就表示说了，他说现在感觉周玉蔻打的就是整个严家嘛，打的好像比林静怡还要更有力一些哦。所以地方上这些反严家的人比较容易看到的反而是周玉蔻。那他也要问啊，现在到底是周玉蔻还是林静怡在选举呢？到底是谁呀？他说啊，林静怡的形象好还是周玉蔻的形象好呢？而且他也提到了，就是不要高估电视节目，这些爆料都是没有什么用的。我们持续来看到严宽恒的部分，他昨天呢是单枪匹马的完成参选登记。那么他说这个是解锁了新任务，他也强调面对执政党大军压境，选民就是他的靠山。那么在下午的时候，严宽恒也召开了主视觉的发表记者会，他穿的就是一身白色的 T 恤，搭配了运动毛巾，要展现为民众服务的热忱。登记参选后的第一场记者会，严宽恒曝光他的主视觉，穿白 T 搭配运动毛巾，象征不怕流汗、上山下海为民服务的精神。选举一到，就全党这个全力的攻击，那刚刚两位讲也怕赶快叫啥更注意啊，两岸这个骂心碑一定给人破口擦
部分。国家机器动起来，执政党上至总统蔡英文，媒体打手邱玉蔻，加上林佳龙助攻，竟是大军压境，铺天盖地的攻击。现在有一个错觉，就是好像对手换来换去哈，现在看起来好像是邱玉蔻。严宽恒单枪匹马登记参选，在补选前先登场的是公投，针对莱猪议题，严宽恒挑明向林静怡宣战。我们跟民意站在一起哈，超过七成的民众反对进口莱克多巴胺的猪肉，是反对莱猪，不是反对美猪。本来内部就没有允许莱克多巴胺养我们的猪肉，我也很想知道他在美国留学的时候怎么吃猪肉，怎么挑的。严宽恒自信有选民当靠山，但却被有心人士影射说是派系。他反观民进党各大派系，说还是我们温暖许多。记者黄翔、傅王世涵台中采访报道。